大家好，我是小李。 今天接着给大家讲解一下这辆车的洒水功能操作。首先打开总开关，接着依次打开这两个开关，最后将发动机发动。向左就是加大功率，更容易发动机器。洒水车后部可以通过这两个装置进行上水操作，这些装置都可以出水。 想通过哪个接口出水，将阀门打开即可。后方配备了一管高压水枪，可以进行伸缩和喷洗。这是一款远程的高压水炮，喷射距离可以达到10几米。通常状态下，它是锁定的。咱们将这个扳手打开，就可以调整水炮的方位。左边还设置了一个炮架。这辆车的前喷装置跟后方的一样，打开阀门即可进行喷水操作。 这个透明玻璃管可以检查罐体内的水量容积，除了后方的两个进水装置，也可以直接从水罐的顶部打开盖子进行进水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辆车的洒水功能操作。如果大家对我们感兴趣的话，可以关注我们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